观众朋友们，礼宾车前方出现的嘉宾是谁？就是我们的演员刘品言，还有我们谁来演戏的制作团队。节目中由演员化身专属司机，邀请来宾进行轻松但深刻的对谈，在节目中擦出了不少有趣的火花，也看见艺人们的生命故事。这是他出道22年来首度跨领域入围生活风格节目主持人奖，恭喜准妈妈演员刘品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品言，大家好。还有我们的制作团队，欢迎你们。想先问一下演员，这次以生活风格节目主持人入围金钟奖的心情是什么呢？哇，我觉得我很感谢谁来演戏的团队，才可以把我推到这个位置啦。如果不是他们的话，我主持起来也会相当紧张。你今天台风非常的稳健。我希望你今天保持非常轻松，然后幽默的态度就好，因为毕竟你知道时间快到了嘛。我1+2来的。对，没错。然后另外还想问你一题哦，在节目中你已经访问过很多来宾了嘛，对不对？还有哪些来宾是你想邀请上车的呢？哇，这要小小的保密一下，因为我跟导演有一些很特殊的 idea， 我们会留在下一季，如果可以的话。哎呦，有小亮点哦。那今晚如果获奖了，你已经想好庆功的方式了吗？好问题耶。我刚看到你做这个动作，也不方便庆功是？我觉得我可能现在跳不起来，虽然我是个灵活的孕妇。啊，没关系，我觉得我们就保持冷静的状态好吗？保持平常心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预祝你们今晚可以拿下大奖喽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，也谢谢演员。